身体坏习惯测试，如果你至少放下了5根手指头，那么乖乖，你的身体可能在给你发出警告。现在请你伸出你的10根手指头来。正片开始。1，如果你总是爱宅在家里，缺乏运动，请放下1根手指。2，如果你总喜欢熬夜，只有等到困得不行了才会睡觉，作息很不规律，请放下1根手指。3，如果你每天只有渴的时候才会喝水，请放下1根手指。4，如果你早上起床不爱吃早餐，请放下1根手指。5，如果你总是长时间低头看电子产品，请放下1根手指。6，如果你只有累的时候才会休息，请放下1根手指。7，如果你的饮食很不规律，请放下1根手指。8，如果你总喜欢憋尿，请放下1根手指。9，如果你总是长期压力很大，不注意放松，请放下1根手指。你一共放下了多少根手指呀？最后还是希望大家能够健健康康。